我做的炸酱面口味儿绝了吧？嗯，还行吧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你干啥呀？我今天炸酱面做的太好吃了，吃的都吃多了。你想不想让我吃？你不能上别的地方去放去啊！这不是咱俩唠嗑？好啊好啊，这烦人！我吃吧你呀、能不能行了？那我也不是故意的，那我吃多了，你还不让吗？你上一边去，别搁这我吃个饭，你搁我这不是陪你讲话吗？我不用你陪，哎呀，你不用我陪你，用谁陪？你这陪我讲话，你这明显跑着我放屁。快吃吧你！能不能行了？好，我憋着，我行了吗？我憋着。哎呦我靠！哎呀，老公，哎呦我！我这不是今天炸酱面太好吃，没忍住吃多了。哎呀，快给我拿张纸擦擦手。滚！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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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滚！